搁跑几年都不拦吧？不他妈不逮我吗？没事，敢逮你，你整就完了。拦几年都不拦着，大点声喊，大点声喊，拍人都不拦着。对，我不对，拍人都不拦着，拍人都不。老规矩，两个小伙双双安排，走。是吧？公安局的。嗯，能为啥找你吗？说说话呢。干啥了？说过来，说韩锦，韩锦人都是那啥，韩锦人都是那啥。啊，为啥要这么说？他让我这么说。我们都是成年人，成年人是有辨别能力的。那 PK 输了，惩罚就你知不知道你要面临什么样的惩罚？全面的人民道歉，你承认一下。所有的韩锦人啊，对不起，老弟也不是说有意的，真对不起。这互联网上不是法外之地，不能什么话都说。劝诫所有人，就是该说的说，不该说别说。词儿很硬啊，讲得很好。侦查得知呢，另一位教唆的小伙呢，人正在北镇市，我们马上和锦州公安取得联系，对嫌疑人进行抓捕。对不起，我认识到自己错误了。疫情现在这么严重，我也挣不挣。